好，我们要来看一下这张图。这张图我们要做的事情是找出这些黑色区域的中心点，然后计算它中心点之间的距离。那么这个部分我们分两个来看。第一个是找中心点。好，找中心点呢，我们要先确定一下你有没有把中心点的测量值先让它标示出来。好，这里头你要先到这个位置点下去，请你确定一下这个勾勾你要打开来。好，那这个就是中心点的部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去找中心点。做法是这样子的，我们先确定它，它的图形是 8bit， 然后我们调整它的 threshold。 好，这样好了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就要用这个部分 analyze particles， 点下去之后，我们确定一下你有这个 display result， 按下 OK。 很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 result 的视窗，它从第一个到第22个，代表它找了22个点。好，然后这些点它的中心点位置就在这里。好，也就是现在你所看到的这些中心点的位置。 好，那这个部分你接下来只要把它存档，存档之后呢，之后就可以继续做你要做的分析。那分析我们可以用毕氏定理来分析。